电机上无奇不有，现装机也能很浪漫。我的 daughter 啊，她睡不着啊，你加一个 engine 帮我关掉。跟我说 engine 关掉，我们会掉下去的，好不好？飞机一飙，我往右边一看 ，F-15战斗机飞行员的脸，他看着我，我看着他，四目相对，这么浪漫。那个 You ought know by now how much I love you. The one who changed my whole life through. 今晚9点，同学来了。